我出生在一个古老的村庄，村里的老人们都说我是官生子，因为算命先生曾预言我八字全阴，恐怕难以活过8岁。为了破解这个命运，算命先生给了我一个奇特的建议，我必须找到一位干亲，以求得他的庇护。按照算命先生的指示，我的父亲在我满月的那天，闭着眼睛抱着我，从家门口出发，一路撒着纸钱。他需要走满100步，然后睁开眼睛，无论看到什么，那便是我命中注定的干亲。满月那天，父亲按照算命先生的吩咐，抱着我走出了家门。但那天村里发生了一件不寻常的事情，连日的大雨导致水位猛涨，山上的老坟被冲垮了。父亲走了100步，当他睁开眼睛时，他看到了一个令人震惊的景象，一口血红色的大棺材静静地躺在那里，仿佛在等待着我们。我叫7月半，因为我出生在7月15，这个被认为鬼门大开的日子，所以我被取名为月半。我的出生并不平凡，我的母亲在生我时难产，原本我们都将命丧黄泉。接生婆说，难产而亡的女人怨气极重，尤其是一尸2命，更是凶险万分。她建议我父亲用棺材将我和母亲一同殓葬，然后抬到村外的义庄。然而命运的转折在半夜发生，我自己从母亲的腹中爬了出来，而看守义庄的族叔公在听到棺材中的婴儿啼哭声后，吓得酒醒了大半，他以为是自己见鬼了，颤颤巍巍地喊着我父亲的名字，希望得到一些安慰。族叔公在族中辈分很高，他的声音让我父亲稍微安心了一些，他颤抖着声音询问族叔公如何证明自己的身份。族叔公提到了我父亲小时候的一件糗事，这才让我父亲相信他不是鬼魂。族叔公急忙告诉我父亲，我母亲并没有死，而是在棺材中生下了我。这个消息让我父亲既惊讶又欣喜，他急忙跟着族叔公去了义庄。当我父亲和村民们到达义庄时，他们发现我正依偎在我母亲的怀里，吮吸着她的乳汁。我母亲的眼睛瞪得大大的，仿佛是因为放心不下我，死不瞑目。我的奶奶赶紧把我抱起来，而我父亲则跪在我母亲棺材前连连磕头，承诺会好好抚养我。为我母亲葬礼做法事的礼道士挤开人群，询问我的性别，得知我是个女孩后，他皱眉说，我是在7月15子13刻出生的，八字属阴，又是女孩，阴上加阴。她在棺材里出生，沾了死气，恐怕不好养活，尤其是8岁那年会有个大劫。我父亲急切地请求礼道士救救我，礼道士说，办法不是没有，只要按照他说的做，我就能平安长大。于是我父亲在我满月那天，闭着眼睛抱着我，从家门口一路撒纸钱，走了100步，然后睁开眼睛，看到了一口血红色的大棺材。按照礼道士的指示，我父亲抱着我对着那口大红棺材拜了下去，请求棺材里的人成为我的干亲。就在这时，一张写着我8字的红纸飞了起来，落到了棺材上，棺材盖渐渐划开，从里面直直地坐起来一具女尸。女尸穿着大红嫁衣，头戴凤冠珠翠，一张脸苍白如纸，嘴唇却红得像血，眉眼栩栩如生，嘴角挂着诡异的微笑。他悠悠开口说，既是有缘，那我就是他的干女儿了，并给我取名月半。我父亲惊恐地问他是人是鬼，女士勾了勾唇角，说他既不是人也不是鬼，应该是。他从棺材里飞了出来，落在我父亲面前，居高临下地望着他。他鲜红的指甲长如利爪，戳了戳我的嘴角，说他没有奶给我吃，但也不能让我饿着。女士抬手从凤冠上摘下一颗硕大的夜明珠，放在了我父亲的手里，让他去给我请个顶好的奶娘。他又戳了戳我鼓鼓的嘴角，说我很快就会有奶吃了。女士的指示明确，让他去祥荣街的珍宝斋找姓白的老板，索要5000块大洋。妻父心中忐忑，但为了女儿，他鼓起勇气，踏上了未知的旅程。他从没去过省城，更别提手握如此贵重的宝物。他担心如何解释这颗夜明珠的来历，但女士给了他一道红光，保证他此行安全。妻父历经波折，从牛车到火车，终于抵达省城。他按照女士的指示找到了珍宝斋。珍宝斋的掌柜起初对他不屑一顾，但当妻父露出夜明珠的珠光时，掌柜的态度立刻转变。白老板，一个看起来颇有权势的中年人，对夜明珠的出现感到震惊。他询问夜明珠的来历，但妻父只能按照女士的吩咐，只问白老板是否愿意收购。白老板二话不说，答应了5000大洋的价格，这让妻父难以置信。白老板不仅收购了夜明珠，还邀请妻父共进晚餐，试图探听夜明珠的来历。但妻父谨记女士的警告，不敢多言，匆匆告辞，心中只想着尽快回家。然而妻父的行踪早已被一伙贼匪盯上，这伙贼匪专挑从古玩店、典当行出来的人下手，他们看中了妻父，认为他身上必定有油水。贼匪中的老四虎炳生试图接近妻父，却只发现他身上只有高粱面饼子。贼匪的老大薛素素不信邪，决定亲自跟踪妻父。他和手下张万强、吴有德买了与妻父同一趟的火车票，紧随其后。张万强擅长下药，他们计划在火车上对我父下手。张万强伪装成老乡，接近妻父，试图用掺了迷药的水迷惑他。妻父见到老乡，心生亲切，毫无戒备。张万强递上掺药的水，我父亲毫不知情，有些不好意思的推辞：“这怎么好意思呢？”张万强笑着回应：“别客气，说不定咱们还有亲戚关系呢。”父亲接过水喝了几口，心里想着不能白吃人家的东西，便把2张高粱面饼塞到张万强手里：“大哥，你尝尝，这饼子可香了，这是我城里的大哥送的，平时咱们可吃不到这么好吃的饼子。”父亲确实没说谎，
那时候苛捐杂税压得人喘不过气，老百姓没有自己的土地，只能租地主的地来种，交完租子后几乎剩不下什么，每顿饭不是煮红薯就是煮野菜，偶尔加点粮食就算是稀饭了。高粱面饼这种干粮，父亲自己都舍不得吃。张万强盛情难却，拿了一个咬了一口，结果差点噎着。如果不是父亲及时给他灌水，他差点就翻白眼了。可嗨，老弟，这你也吃得下去？父亲看了他一眼，笑着说：“大哥，你没过苦日子吧？”张万强脸色一变，担心父亲看出了什么，便找借口匆匆离开了。回去后，他跟薛素素说：“老大，我看那小子不简单，刚才我差点在他面前露馅，看着傻乎乎的，可能心机很深。现在还没有在我父亲面前露过面的，只剩下薛素素和吴有德了。”吴有德皱眉道：“老大，难道我们真的看错了？”薛素素却不甘心：“我们跟了他一路，不能就这样空手而归。老吴，我们按老规矩来。”吴有德点了点头，和薛素素一起下车，提前埋伏在我父亲回乡的山路上。薛素素虽然是贼手，但年纪不大，20出头，梳着麻花辫，轻松地扮演着17、18岁的小姑娘。吴有德一脸刻薄，本色出演，掐得薛素素浑身是伤。死丫头，还想跑？你爹欠了我500块赌债，拿你抵债了。我打算让你当我的第7房姨太太，想跑，先把欠的钱还上。薛素素哭天抢地，跪在地上求饶：“吴老爷，求求您放过我吧，我宁愿当牛做马，也攒钱还您。我还小，我不想当姨太太。”吴有德抬手就给了他一个耳光：“500块大洋，你还得清吗？今天我把话撂在这，你要么还钱，要么给老爷我做妾，要么我就把你送到窑子里去，你自己选吧。”父亲一看，这不是欺负人吗？立刻站在薛素素面前：“谁欠的赌债，你找谁去？欺负人家小姑娘算怎么回事？就算她欠了钱，你打人也是不对的，有话不能好好商量吗？”吴有德捻起小胡子，眼中闪过一丝算计，心想这是上钩了，一把抓住父亲的衣领：“哪来的穷小子？难不成是他相好的，想替他抱不平是吧？那你替他还钱。”父亲愣了愣：“他哪有钱啊？多少？”吴有德摊开手掌：“500块大洋，一个也不能少。”薛素素在身后死死抓住父亲的袖子：“大哥，你就救我，我不想给他做妾。”父亲猛掐自己人中，差点昏死过去。500，你看我像不像个500？他身上是有5000块钱的钞票，但那是女士让他卖的，是他女儿我的赎身银子，是一个子儿都不能动的。这会儿他除了几个高粱面饼子，就李掌柜丢地上那2个铜板了。父亲的话让薛素素和吴有德都愣住了，心想难不成父亲还真是个穷鬼，500块钱都拿不出来。两人对视一眼，吴有德决定硬来，一脚将父亲踹翻在地，骑上去给了他2个耳光：“没钱，没钱，你冲什么大爷？我倒要瞧瞧你身上到底有没有钱。”说罢，去扒父亲的衣裳，父亲的钞票就缝在夹袄里，那袄子有年头了，老棉布很不结实，一扯就裂。父亲唯恐那藏在夹袄里的钞票被人翻出来，慌忙抬手去挡，只见父亲手腕上红光一闪，那吴有德竟然直直的飞了出去，撞断了一棵碗口粗的大树，口中吐血不止。他惊疑不定地看着父亲：“你……父亲也没想到自己能有这个本事，想起那女尸临行前打在他手腕上的那道红光，心下思忖：难道那女尸料事如神，早料到会有今天的事情发生？薛素素看自己手下折损，懊恼不已，但却更加确定了父亲不简单，先前不过是在装傻，实则深藏不露。拉住父亲的胳膊道：“大哥，我们快走。”父亲懵了：“啊，不管他吗？”薛素素道：“他多行不义，死有余辜。再说了，万一他讹上你了怎么办？你有钱赔吗？”父亲觉得就这么走了，好像不太仗义，但薛素素把吴有德说的为富不仁，坏事做尽，他欺男霸女，鱼肉乡里，为富不仁，他不死，死的就是咱们老百姓。父亲被他说的怕了，慌乱之下跟着他跑了，直到跑远了，父亲才停下脚步问他：“姑娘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家在哪儿啊？要不我先送你回去。”薛素素演着出英雄救美，就是为了赖上父亲，哪能说回去就回去，当即扑进父亲怀里，嘤嘤哭泣：“大哥，我娘早就被我奶奶给逼死了，我爹又欠了一屁股赌债要卖我，我没有家了。要是你不嫌弃我，我给你当媳妇儿吧，我很能干的，洗衣服做饭砍柴喂猪，你只要给我口饭吃就行。”父亲原本念着他可怜，想着先带回去再说，听到他竟然想给父亲做媳妇，顿时如临大敌，一把推开了他：“不行，我媳妇刚死1个月，我答应过她，这辈子再也不娶别的女人。你不要胡说，我媳妇要生气的。”父亲的话让薛素素也有些蒙圈，没想到父亲年纪轻轻就已经是个官夫了，原本想使美人计，哄得他晕头转向，把钱通通交出来。这会儿听到父亲的话，心中不忿：老娘看上你是给你脸了，你还敢嫌弃老娘？当面上却要装出一副人畜无害的样子，那我认您当大哥吧。大哥，求求您了，就留下我吧，我吃的少，干得多。父亲眼看天色也不早了，他这一去3、4天，也不知道我在那女士手上怎么样了，不敢耽搁，只道：“那你先跟我回去吧。”领着薛素素回了村。父亲走之前跟我爷爷奶奶打过招呼，一到村口就看见我爷奶在村口等着，看见父亲回来了，还带了个大姑娘，我奶愣住了：“儿子，这是你可是答应过翠儿要好好照顾胖胖的，他这才走1个月。”父亲来不及解释，慌忙朝我爷爷奶奶问道：“爹娘，咱们胖胖呢？”女尸的事情，父亲只跟我爷奶说了，
村里人并不知情。我奶见状压低了声音，神色骇人的朝父亲道：“带着咱们胖胖在后山的山神庙里住着呢，也不知道给咱胖胖吃些什么。”瞧着倒是笑呵呵的。我和你爹每天给他杀2只鸡2只鸭，这几天功夫，咱们家的鸡鸭都快杀完了。你再不回来，我和你爹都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他们哪里知道，干娘原本是想掏山里的野蜂蜜喂我，结果遇到一头刚生产的母熊，就把母熊揍了一顿。现在那母熊不仅要喂自己2头熊崽子，还得喂我。至于那些鸡鸭，都被干娘吸干了血，肉就喂了母熊。母熊刚开始老大不乐意，待了2天，发现伙食还行，也不想着跑了。这会儿正带着2只熊崽子在院子里晒肚皮，等着我爷奶送鸡鸭来。听到奶奶的话，父亲心如刀绞，想象着刚满月的女儿这几天的艰难生活，他急忙撇下爷爷奶奶和薛素素，直奔后山的山神庙。他冲进院子，看到一头大黑熊和2只小熊崽子在晒太阳，差点吓晕过去。但看到黑熊似乎对他毫无兴趣，他鼓起勇气走进了庙堂。在山神庙的香案下，干娘的大红棺材静静地停放着，那是一个4方的朱漆描金棺材，里面铺满了金银珠宝和绫罗绸缎。我躺在里面，被底下的暖玉温暖着，只穿着肚兜，却一点也不觉得冷。干娘用一根价值连城的金钗逗我玩：“好闺女，来，给干娘笑一个。”我一看到金钗就笑得合不拢嘴。干娘笑着说：“等你长大了，这些都给你当嫁妆。”我笑得更开心了，挥舞着小手去抓干娘手上的金钗。父亲一进门，看到我躺在棺材里，吓得他一屁股坐在地上，跪在干娘面前：“我求求你了，别害我家胖胖，你要拿就拿走我的命，我闺女她还小。”干娘看到父亲笑了：“回来了，让你办的事情办得怎么样了？”父亲连忙从旧棉袄里拿出那5000块大洋的钞票，都在这呢，我1分钱也没动。紧随其后的薛素素看到父亲掏出的5000块钞票，差点气得吐血，这小子真能藏啊！看到干娘身上的穿戴又是一惊，这些可都是古董啊，别说是那顶凤冠了，便是耳坠子上的翡翠也是价值连城。心中更加坚定了要从父亲身上骗钱的决心，他开口问道：“四哥，这位是？”父亲大惊失色，大喊：“别过来！”薛素素扁了扁嘴，不悦道：“你不肯要我，说要为嫂子守孝，那他是怎么回事？看他这身嫁衣，可不是凡品，难不成是来嫁给你的？”父亲被他吓得魂都快飞了：“你快走吧，别胡说了，又不助朝女士道歉，您多担待，她年纪小不懂事，我这就带她走。”说罢，拉着薛素素就往外头拽。薛素素在门外看到干娘的穿戴，已是走不动道：“挨近了。”看到棺材里的陪葬品，更是2只眼睛放光：“四哥，我就看看你这么小气干什么？难不成是有什么见不得人的事情？我都拜你当大哥了，都是自家人，别这么见外。”父亲都快哭了，见他死活不走，吓得直接给干娘跪下了：“孩子他干娘，我这妹子脑子不大好使，您可千万别跟她计较。”干娘闻言，眼唇一笑，指尖捻着猩红的帕子，端的是千娇百媚，又叫人毛骨悚然。她脑子不好，以本宫看，她脑子好得很。下一秒，掌心一吸，那薛素素就被吸到了她身边。这段文字看起来像是一部小说的片段，包含了许多奇幻和超自然的元素。如果你需要改写，我可以帮你调整一些细节，使其更加适合现代读者的口味，或者去除一些可能被认为是迷信或不适宜的内容。我父亲是个老实人，每当有人误会他，他总是小声辩解：“这话又不是我说的，是公主娘娘说的。”这一年，他心里可委屈了。薛素素被我继母咬了之后，原本中了尸毒死了。我父亲出于好心，将他送到义庄，没想到他半夜突然复活，非说是我父亲故意害他，赖在我们家不走了。我的祖父母不知道他是活死人，还以为他和我父亲有什么，看我父亲的眼神都透着不满。而我因为从小喝熊奶，不到1岁就能下地跑了，平时跟着熊奶妈还有2个熊哥哥满山乱跑，人影都见不着。起初他怕人瞧出来端倪，请了隔壁家刚生孩子的婶子喂我，可喂了一顿，人家就不愿意喂了。四儿啊，你家丫头比牛都能喝，嫂子我都快被她喝干了，你找别人吧。我父亲不信邪，接连找了几个奶妈，都是喂了我一顿就不肯喂了，没办法，还是让我跟着熊奶妈。熊奶妈是被继母驯服的，平日就是在村庙里，村里人见着了也不敢招惹，久而久之就被传成了村庙里黑熊护法神，2个熊哥哥被传成了黑熊童子。我因为常常骑着熊奶妈满山溜达，都传我是娘娘座下的童女，祖父母看我长得壮如牛犊，十分欣喜。爷爷奶奶的大胖孙女长得可真招人喜欢哟，我父亲却伤心得紧，不应该啊，这孩子随谁呢？翠儿是个温柔如水的女子啊。薛素素冷不丁的从她身后探出脑袋来：“四哥，你看我温柔不温柔？给咱们胖胖当后娘，够不够格？”我父亲胆子小，死人都怕，更别说是活死人了。妹子，哥，求你了，你别吓唬哥。隔壁村的王地主的儿子上个月刚得病死了，才20多岁，听说还留过洋，要不哥替你说和说和，结个冥婚吧。薛素素，四哥，人家不喜欢死的，就喜欢你这样烫烫的大活人。吓得我父亲每次都大声喊我的名字：“胖胖，快来救爹！”骑着熊奶妈的我飞速赶到，薛素素被熊奶妈一脑袋撞飞，气得趴在地上恶毒咒骂：“七老四，你以为你能逃出老娘的手掌心？”我父亲捂脸痛哭，真是造孽啊！那一年，少数人听了我父亲的话，把钱都买了粮食和种子，多数人还是选择去城里工厂做工。
结果战乱骤起，不少人都被抓了壮丁，连家都回不来。村里人受了惊吓，老老实实种地，亩产颇丰，想出去卖粮。继母又让我父亲阻止乡亲们。娘娘说，这粮食不能卖，明年要闹饥荒，这些粮食是让咱保命用的。有人按照我父亲的话做了，有些人私下卖了一部分，有些则是卖了大半，只留了几个月的口粮。结果第2年先是大旱，又闹蝗灾，庄稼颗粒无收。听了我父亲的话的人都撑了下来，没听我父亲话的人饿得很了，心生怨恨，来我家抢粮。结果吃进肚子里，通通腹痛如绞，痛哭呻吟，活生生抓破了自己的肚子。人民惊讶地发现，他吃进去的哪里是什么粮食，全是沙石。沙石粗粒，划破肠胃，拽着肠子往下坠，痛不欲生，人只能活活疼死。打那之后，所有人都传说我父亲有神仙庇佑，再没人敢招惹他。但我父亲心善，不忍看同乡挨饿，以修缮祖宅为名，把人召了回来。工钱是没有的，但一天管2顿饭吃，足修了3年，修起了村里最大的4进宅院。为了养活一大家子人，我父亲拿了继母给的古董首饰，去了省城做生意，得了那位白老板的帮助，乘风而起，成了一方富户。村里的娘娘庙也是越修越大，香火鼎盛，许多外地人不远万里来上香，求财、求子、求姻缘、求功名前程，身体健康，五不灵验。李道士成了庙里的庙公，平日里替人看风水、算八字、占卜吉凶。我8岁那年，外敌入侵，不少省市接连沦陷，附近不少村子都惨遭屠村，被杀得鸡犬不留。我父亲想起我命里的死劫，冒死跑回村里报信，反被困在村里出不去了。有叛徒通风报信，说我父亲勾结乱党，要让我父亲好看。结果等了1晚上，外敌的部队连影子都没见着。村里人奋起反击，把叛徒一举拿下。跑到村子外头一看，外敌的部队不知道怎么的，在山里兜了1晚上的圈子，不少都倒在地上，累得起不来了。熊奶妈不愧是娘娘庙的护法神，带着熊大哥、熊二哥杀得片甲不留，一熊掌过去，身材矮小的敌寇飞出去数十米，摔得血肉模糊。薛姑姑更是大开杀戒，将敌寇一个中队将近300人，通通吸了个干净，到后面都有点醉血了，喝不完，根本喝不完。刹那间，风云色变，乌云压顶，天空中电闪雷鸣。继母眼看薛姑姑杀孽太重，坐不住出山了。蠢货，一夜之间杀了300人，会引发天劫的。薛姑姑很是不服，这些人烧杀抢掠，无恶不作，杀我们无辜老百姓，何止300？我不过是替天行道，我有什么错？我看你是嫉妒我功力大增，怕我脱离你的掌控。这些人马上就会变成我的子孙，为我所用，看你怎么跟我斗。继母冷笑，是我把你变成僵尸的，你身上流着我的血脉，生生世世都得臣服于我。若我死了，我们这一脉的僵尸也会跟着灰飞烟灭。薛姑姑大惊，你少吓唬我。继母睨着他，不信你可以试试。继母和薛姑姑打了起来，伴随阵阵天雷，村里人吓得抱头鼠窜。娘娘显灵了，打雷了，快跑啊！薛姑娘不是人，是吸人血的怪物。我从小就知道继母和薛姑姑不是普通人，但他们极疼爱我，犹如我的亲娘一般。见2人打起来，我心急如焚。继母、薛姑姑，你们不要打了！呜呜呜！薛姑姑眸色血红，长出利爪和尖牙，朝我道：继母也薛姑姑，你选谁？继母嗤笑，你也知道，你只是姨，我才是娘，我闺女当然是选我这个继母。薛姑姑气得大骂，若不是你，我早就是她后娘了。四哥不肯娶我，都是你害的。我那父亲柔弱不能自理，哭得眼泪稀里哗啦的。素素，你别冲动，都是一家人，咱们3个带着胖胖把日子过好，比什么都强啊。薛姑姑听到这话更生气了，说什么为亡妻守孝，我早就知道你喜欢他，我也不知道我继母和薛姑姑为什么打起来了，好像还是为我父亲，我只是不想他们任何人有事，跑到他们中间想阻拦他们，没想到一道天雷降下，直劈我的脑门，原本应该落在薛姑姑身上的天雷被我挡了。继母抱着我被劈得焦黑的身体，怒吼一声，眸色顿时变得赤红，嘴角露出长长的尖牙，就连那一头乌黑亮丽的秀发也变成银白色。薛姑姑此时才冷静下来，慌乱地看着我，胖胖，你怎么了？姑姑不是故意的，你没事吧？却被继母一掌推开。胖胖，替你挨了天雷，算是报答了你这些年养育之恩，从今往后，他们父女便不欠你什么了。李道士查看了我的脉象，朝我父亲和继母摇了摇头，如今他5脏6腑俱被天雷灼烧，便是大罗神仙来了，也难救啊。继母将我打横抱起，挥袖道：本宫的干闺女，自然由本宫亲自来救。此时月上中天，一轮圆月挂在村庙上空，继母抱着我跃上了村庙的屋顶，在漫天月华下吐出一颗珠子喂到了我的口中。李道士惊讶地喊道：这是内丹，他竟然修炼出了传说中的内丹。我继母看着我因为服下内丹而逐渐恢复的脸色，温柔地笑着说：不错，这内丹蕴含了我多年的心血，定能救回我女儿的性命。至于你，继母抬手一指薛姑姑，我虽然失去了内丹，但也只是需要闭关休养，而你们……继母的话没有说完，但意思已经很明显了，因为继母给我的内丹护体，我得以生存下来。而薛姑姑和其他的人在事件平息后也各自散去，开始了新的生活。继母回到了她的居所闭关休养，我父亲和李道士将他的居所隐藏起来，防止任何人打扰。而我在经历了一场大病之后，失去了8岁之前的所有记忆。熊奶妈和熊大哥、熊二哥在继母闭关后也回到了
他们原本的生活，只是偶尔当李道士在村里采药的时候，会再遇见他们。后来随着战火的蔓延，我父亲带着全家逃到了海外避难。直到我长大之后，父亲才告诉我要回国寻根，带祖父母的骨灰回祖坟埋葬。至于当年的村庙，虽不如当年香火鼎盛，但依然屹立不倒。守庙的李道士年过90了，依旧精神矍铄。看见我的第一眼，便道：“都长这么大了。”我有些惊讶：“老先生，您认识我？”李道士看着我，微微一笑：“当然认识。你一出生，你母亲就难产去世了，她的后事还是我帮忙处理的呢。我还知道你从小就有与众不同的感知能力。”我闻言大吃一惊。